我在额娘那儿听说你的事儿，你不必害怕，我不会责怪你。我已经遁入佛门，往日待你多有不周之处，深感惭愧。以前的伤痛无法弥补，以后希望你能体味佛家的善意。 我会祈福给你和你的孩子，祝你们安康。谢皇上。 他们都说你信了佛，
我根本没相信，看来是真的。你剃了光头，比从前好看多了。你总算怀上了自己的孩子，应该高兴。日后不要再这样蓬头垢面的了。以前你爱干净，宫里谁都没你干净。多少年了，这是你头一回夸我。我十恶不赦，一无是处，就一样爱干净，现在连这样也没了。你不必难过，你身上的种种好处，只是睡着了，他们会一一醒过来，让你成为一个完全不同的人，把心中的恶念彻底埋葬了吧。来不及了，做过的事情是泼出去的水，收不回来的。你想听听我都做过什么事情吗？不想听。我本来不想说，可是看见你现在这副样子，我的心像在油锅里熬着，疼得受不了。我对不起你，你最喜欢的孩子毁在我手里。不想听，我毁了，把你也给毁了，把你心爱的女人也给毁了。福林，我对不起你。你别说了，看见你现在这副样子，我想死。我知道额娘也想让我死，你别拦着她。额娘只是一时气恼，我已经请求她放你出宫了。不，我不去，我哪也不去。你要想开些，我已经身处红尘之外，俗世的哀悼已经不能让我悲伤了。我不管你做过什么，我都宽恕你，你不必过于自责。你真的不悲伤？不悲伤。可你的眼睛里全都是悲伤，全都是，全都是。你的眼睛里全是怨恨，你想干什么？我要复仇。向谁复仇？向他，向司明国，向仁慈的母后陛下。我要用最毒最毒的毒药毒死他，我要杀死他，我天天夜里。天天夜里都在梦中惊醒，
小白条，你昨天休想来条。
想好了吗？想好了，就给我回话。想好了。那好吧，额娘问你，你大清国的开国皇帝，朝廷内外上上下下没有人不反对你出家，我们苦口婆心已经到了无话可说的地步了，你现在还打算出家吗？出家。你要让安亲王即位，宗室反对，百官反对，宫廷内外上上下下都反对，现在权衡利弊之后，你还打算让他即位吗？皇位至善至人，非他莫属。但玄烨是你的嫡亲骨肉，聪明过人，他胆略超群，朝廷内外上上下下没有人不用惊喜的眼光来看他，那你自己不想坐的那把龙椅，你肯让出来让他坐吗？他小小年纪，满眼杀戮之气，我不打算让他继位。说一遍，玄烨不能继位。说完了吗？说完了。您问了又问，我只好再说一遍。这是最后一遍。苏麻辣姑，把东西拿进来。朝代无数，皇帝也无数，没看见哪一个皇帝比你更奇怪，也没有一个比我更窝囊的皇太后了。就连他最心爱的儿子都护不住，眼睁睁地看着他掉在烂泥坑里，生生地爬不出来。福临，你说你自己生不如死，额娘我也是生不如死啊。别动，这可不是给出家人喝的一碗清水。额娘，说话。您觉得无话可说了，我也觉得无话可说了。既然这样，彼此还是不要再说了吧。
好吧，咱们不再说话了。这里边下了砒霜，能放倒一头牛，爱新觉罗·福临，是你喝还是我喝？我看着你病入膏肓，你看着我病入膏肓，怎么一碗好药是你喝还是我喝？你是皇上，你说了算，你出家也罢，寻死也罢，都随你的便。你就是把大清国一片一片的摔碎了，额娘我也会替你一片一片的把它给拼起来。额娘，我没有摔碎大清国，我把自己摔碎了，我已经碎了，拼不起来了。你碎了就碎了，你天生就不是做帝王的胚子，你把皇位让给玄烨来做吧。如果你执意不让他继承皇位，死也不让他踏上龙椅，额娘我告诉你，这碗药我把它喝了，天亮之前我等着你回话。皇太后赐刀，请简亲王敬裁。太后还有何懿旨？没了。索大人，玄烨继位的事情如何？这不关你的事，也不关我的事。您是因病而没，亡故的公文抄已经发出去了，赶紧上路吧。啊，给正亲王捎个好，恕老夫晚走一步了，告辞。安亲王，敖大人，打扰您的清静了。怎么回事？查吕记裱花店店主吕志月为江南谋反大户陆家的遗属代销字画，秘密筹集潜伏款项达数万两之巨。您安亲王
前后所购此类字画共八幅，牵连其中不幸之至，论罪当成。谋反，哼，我买了谋反者的画，就成了谋反者不成？请安亲王立即收拾行囊，半个时辰之后启程离京。去哪儿？宁古塔。微臣也是奉旨行事，请安亲王见谅。敖大人，我这还有几笔就画完了，请容我把它画完了吧。我看您还是断了这个瘾吧。让你进来再进来。皇上，您要喝茶吗？不喝，下喝了再叫你。皇上他睡了，要他喝了吗？喝了。太后，您何必要这样做呢？我要怎么做？你明明知道他心肠软，性子弱，您还这样吓唬他。你告诉他了？告诉他了。你都跟他说了些什么？我说，这药里呀，没毒。太后啊，她不嫌弃您，她还在等着您改变主意呢。太后心里
只有您一个人。他又说什么？他光流泪，不说话，光流泪，不说话。太后，皇上怎么不盖被子呀？你要为我送终的吗？
你为什么要逼我先走？皇上驾崩了，皇太后命您返京扶丧。不理他，让他去叫好了。我坐在龙椅上说什么？你现在是皇上了，你爱说什么就说什么呗。皇阿玛登基的时候几岁？他呀6岁，比你小2岁。我比他大2岁，我比皇阿玛懂事。是啊，你比他懂事儿，你也比他强多了。记着，坐在龙椅上的时候，
可千万不要乱动啊！就是痒痒了，你也要忍着；要是有小虫子咬你了，你也要忍着；要是想尿尿了，就更得忍着，千万别哭出来，别让人家看出来你被尿憋坏了，知道吗，福林？我不是福林，我是玄烨。启禀太后，怎么了？又有什么不吉利的事儿啊？侧宫的静妃寻了短见，在暖阁里悬梁自尽了。这是上赶着寻他的表哥呢，是不是？好啊。一下子训了俩，省了他肚子里的小杂种，将来给我丢人现眼。太后，嗯，静妃并无身孕，她隆起的肚腹是假的。有文采的汉大臣，我要为福临拟一册遗诏，我要好好的骂他，我要借他的嘴痛痛快快的骂他。见其汉俗，国治未真，是朕之罪一也；母恩莫仇，子道不忠，是朕之罪一也；永为膝下，至母哀痛，是朕之罪一也；宗室疏隔，有爱未周，是朕之罪一也；满臣莫斩，汉官偏用，是朕之罪一也；素性好高，举世无才，是朕之罪一也；见贤不举，见烈不退，是朕之罪一也；厚己薄人，易上损下，是朕之罪一也；靡费甚多，不自省察，是朕之罪一也；追念贤书，愚滥不精，是朕之罪一也；委用宦伺，营私作弊，是朕之罪一也；长途安逸，欲朝绝少，是朕之罪一也；自恃聪明，陈宫缄默，是朕之罪一也；既知有过，未能行改，是朕之罪一也。朕子玄烨，同是妃所生，其以隐晦，克成宗挑，自立为皇太子。即尊典制，持服27日，侍服即皇帝位。特命内大臣索尼、苏克萨哈、鄂必龙、鳌拜为辅臣。一等皆勋旧重臣，朕以复心寄托，起年始恭敬，道义充足，左礼正务。布告中外，贤使闻之。
笑声伴泪水，奔流年年月月，此生悲喜难决。但愿风雨路上如心念，你如花我如烟，如泣如诉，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泪难歇，但愿风雨路上独行也，你如花我如烟，如泣如诉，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你我泪难歇。时间重重叠叠，云中梦中不见天堑，苍茫人生古来阴晴圆缺，爱过恨过灵犀依然不绝，笑声伴泪水，奔流年年月月，此生悲喜难决。但愿风雨路上独行雁，你如花我如烟，如泣如诉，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泪难歇，但愿风雨路上独行雁，你如花我如烟，如泣如诉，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